把那个刚刚的东西哈，然后记得啦，我就反正就是自己再加一些注解啊。至于这注解有时候简单啦，有没有？就游标放哪里？Selector 哈，筛选啊，筛选其实我刚刚试过，应该是这个可以拿掉，但这个可能不拿掉，因为它一定要一对的，一个头一个尾，因为就等于是按下去是筛选，再按一下就取消。哦，不过可能还注意一下，就将来你程式如果说没有对称的话，或者程式中间刚好怎么样？刚好有 bug，哎，筛选结果错了，那会变成怎么样？它没有把它取消，那没有把它取消，你可能就要手动把它取消了，或者你可能就要错误处理啦。那个错误处理可能就是如果翻错误，你还是要把它恢复到正常。好，OK，那这个可能就额外的，但也许之后再来看好了哈。那另外的话，有哪些地方哈可以再让它变得更好？可能你可能要注意一下，但。录制剧集的好处就是哈，你没有程式的时候，它就是可以帮你写一点程式。这些优点是我是觉得啊，其实跟其他语言比起来，已经算是非常好的一个功能了。为什么？你其他语言你写 Python、写 Java、写其他的，你不会写就不会写，你写不出来就是写不出来。但 VBA 至少怎么样？不会写没关系，可以先录制，录制再来修改。哎，这倒是 VBA 程式的特点，其他语言没有这么好。没有就是没有，你顶多是 Google 啦。Google 到了程式，你还是看不懂，你还是不会写，对不对？哈，那至少啦，VBA 它的基本的程式哈，还有一个基本，但只是说呢，这个程式里面呢，有蛮多地方是值得再检讨的，包含就是说注解有没有？注解部分可能你要自己加，因为录制剧集它不会自己帮你写注解。好，如果以后呢，录制剧集它也可以自己帮你写注解的话，那该多好！不过哦，这个应该是不太可能的。OK，好，那但是呢，我没有没关系，你可以自己加，因为你加了注解之后，感觉就会越来越清楚了。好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的话呢，有哪些地方可以让它变得更好了哈？其实有的时候啦，因为像我们 range C1 哈，点 slash 有没有？啊，其实这个是滑鼠的动作。所以将来如果你 VBA 的话，像什么点 slash 哈，其实呢都可以把它拿掉了，因为它实际上滑鼠啊，slash 会对应一个叫 selection，有没有发现？哎，A1 点 slash，然后呢，Ctrl Shift 向右向下，这两个其实也是选取，那会有一个 selection 物件产生，就是你那个选取区点 copy，哦。那不过呢，其实哈，这将来程式可以改写的更简单，只是说我觉得慢慢来了，但这个是锦上添花了，没有也其实也还是可以 run 哈。还有一些地方就是说，像这个地方哈，我们 range auto filter 筛选的范围是从 A1 到 L 的2500，对不对？那如果将来你这个2500的数量会增加或减少的话，可能你这个地方就要自己把它改成，就是自己去追踪那个到你最下面列的位置在哪里哦。在前面有讲过，那做法当然哦，你应该会吧哦。最简单的写法是这样啦，就是你直接在这边怎么样，直接把2500删掉，然后呢，在这边空一格 and 什么呢？向下追踪。那怎么向下追踪呢？我基本上习惯是从 A 栏，因为 A 栏一定是有资料的，所以从 A1 或 A2 向下追踪，这个好像前面入门班都有讲，而且讲了应该不下10次以上，所以这个指令可能要很熟了。A2 有没有向下追踪的话，就点 end，好，然后呢，刮弧向下 XL down 点 row，这样子的话呢，它基本上哈就会自己向下追踪了。OK 啊，end 哦，特别注意哦。串接向下追踪的结果，它回来2500，就再跟前面串在一起，就 L 的绝对位置的2500。OK，那这样的好处就是，将来呢，不管你资料增加或减少，那都会筛选到，不会说你现在录制的，结果下一次资料增加或减少，哇，糟糕了，新的资料居然没有筛选进来，那就不 OK 了哈。那第二个的话就是怎么样呢？复制部分哈，我刚刚讲过，其实这几行有没有？你如果用 VBA 写的话，我把它注解掉，其实只要一行程式就可以解决了。好，哪一行呢？其实哦，就有点像呢，刚刚同学问了，可见范围有没有？其实，在那个 VBA 的写法哦，就是用 range。假设我今天的游标放哪里呢？放在这个范围的其中一个储存格，哪一个都可以。我随便放 A1 好了，点下去有没有？哈，它有一个属性叫 current，current
current region 哦，哎，有没有 current 就是目前所在的那个储存格哦。它这个 A1 意思说哈，你放 A1， 它自动帮我向有点像 Ctrl Shift 向右向下的意思啊，自动去帮你拓展到任何的其他边界。哎，这样的话呢，其实你就可以 current region 意思说哈，我放 A1， 但是你至少你帮我把这个范围，我游标所在的这个位置的其他的范围都帮我找到。OK 啊，因为其实如果是资料表啊，里面没不能说中间断掉啦，所以你一定要找一个不会断掉的位置哦。OK， 那资料库里面也不能随便断掉啦，哦，所以理论上你来的资料也要是正规化过，你不能说来一个乱七八糟的资料，那可能会反映错误啊。点 copy 就可以了，这样就搞定了。所以哦，特别注意哦，上面这四行有没有是录制的，下面这一行呢是我用 VBA 写的。哦啊，当然呢，你说下面这些，当然你看简单多了啊，对不对？可是如果当你什么都不会写的时候啊，录制句集也是一种好方法。反正四行就四行吧，只是看起来没那么清爽而已嘛。哦啊，当然至少跑没有问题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哈，哦，啊，只是说我跟各位讲说阶段性啦，以后你如果会写的话，从头写到尾，当然 OK 最好。但如果你还没那个能力的话，哦，你就是阶段性啦，也无所谓。OK 哈，哦。只是说你要有点像练功一样啦，自己要慢慢提升自己的功力，哦，好，所以新增工作表重新命名啊，我刚刚讲过这个应该没问题啊。贴上的话呢其实也是一样，哦，把它切过去啊，因为其实新增就是切过去的，把它贴上啊，其他应该就 OK 啦。其他 auto filter 这一行也蛮值得把它记下来的。那贴上的话呢，前面好像有讲过，好像有个选择性贴上嘛，哦，叫 pass special 啦，哦，所以这个部分的话也还蛮值得去活用啦。啊，这很多地方就是你要见招拆招，你要把需要的功能把它写出来，那自然就可以产生你要的结果啦。OK 齁，哦，都是活学活用啦，所以你会发现一改，诶，感觉这四行哇整个就如果把它再删掉感觉就清爽更多了。哦，不过如果你现在没有这个能力的话啦齁，哦，对你这样感觉诶又更少了一点点。所以以后的话可以要就从头自己写到尾，对不对？不过即便可以啊，有的时候还是习惯怎么样，反正有个范本拿来贴来改最快，不然的话你还要自己从头想到尾，哦，那其实像那个去参加那个考试的时候是没办法复制贴上，所以还是要全部把它背起来，哦，但是人总是一定会漏洞漏西，不过漏洞漏西也无所谓，反正有个 bug 对啊，但是你要有一个能力哦，如果发生 bug 你要马上知道为什么会有这个 bug， 为什么有这个错啊，那一行少了没关系，你马上补上，一 run 哎又 OK 了，哦，所以，也不用说强记啦，因为我觉得哦，写程式还是要保持那个趣味性在，你不要一直把自己逼得很紧，好像有些老师就一定要你给我全部把它背起来，考试的时候一行都不能说，那不是很无趣吗？错没关系啦，当然会改就好了，没有人那么厉害哦，从头写到尾的，没有完全没有参考啦，对不对？像有些时候云端上我都有很多东西啦，我宁可把它放云端，需要的时候再把它拿来贴上改一改就好了，对啊，但因为做久了也会熟了嘛， OK， 而且感觉起来就蛮有趣味性的，因为好像什么事都不用做，改一改就事情就做完了，嗯，对不对？多好，哦，好，那做完之后的话呢，当然你如果担心错误的话，哦，其实游标可以放在某一行，比如说你已经修改过这一行但你不确定是否正确的话，那你可以怎么样，游标放这里，然后呢按钮按下去，假设我今天要老王好了，假设我今天把老王给筛出来，哦，那因为我有设个中断点按确定，这个时候呢诶他已经帮我 select 了老王了，好，哦，然后这一行实际上就是可以取代刚刚游标放 A1,Ctrl Shift 向右向下，然后 copy 一行就搞定了，哦，所以这一行的那个，哦，值得记忆的那个，哦，我觉得还蛮值得记的，因为实在是太精简了，就跟我们之前用那个 range， 所以你会发现 range 物件会用的话，哦，在 VBA 里面真的效应超大的，有没有？其实也是就只是用 current region， OK，哦，那这个也是我不知道什么哪个地方试出来，其实也不是书上，我反正有时候看到有一些那就试一下还发现 OK 了，那表示这些功能试一下，哦，它其实就是等于一行就等于四行了，哦，
然后呢，增加一个老增加一个新的工作表，重新命名成老王，然后呢，游标放在，其实这一行，如果你不要好像也 OK， 因为它本来就在 A1 哈、哦，不过怕错保险，哎啊这样子自动调栏宽，哎切回去，取消筛选就 OK 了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完成这个我们的筛选哈、哦。那接下来当然你可以怎么样？假设我今天哈、哦，如果筛选的不要只是业务啊，我如果今天是要什么筛选产业别，那你想说筛选产业别，难道还要再来一次吗？哦，你想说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把这个复制贴变成筛选产业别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然后呢，其他地方这个改一下，好、哦，再改一下，所以 Ctrl C、Ctrl V 产业别贴餐，但是问题了啊，它、啊、这个查的栏把它改成4就好了。不过有没有更简单的方法？你会想说，那如果其实除了筛选产业别之外，我还要筛选产品，还要筛选，如果文字的话还有什么呢？客户名称，假如这边有1234，那你岂不是你要写四个 sub？ 所以这个时候呢，你可以思考、哦、如果你这四个 sub 好像有蛮多地方是一样的，只有大部分城市都一样哦，只有这个地方不一样。OK， 然后呢，请输入这个姓名，应该是名改一下，也请输入什么的，好，有没有？那其他好像都一样，所以呢，这个地方你就可以试着把它改成所谓的共用的 sub， 共用程序。那所谓共用程序就是说，我今天我这个共用程序呢，我不可以单独执行，我能够被执行是别人呼叫我，传递一个引述给我，然后呢，这个引述给我之后的话呢，比如说我就是请输入，如果他丢业务的话了哈，哎，我就是他第几栏，好，然后两边可以对应一下，那马上又可以不需要写四个 sub， 只要有一个共用的，其他程式当然就简洁多了。不过我想你们先试试看好了，先第一个完成那个业务，好，然后产业别也许试试看吧。啊，如果要让它变成共用的话，待会怎么做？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。所以刚刚主要是把那个程式里面能够再精简的地方再提出来。